在为人处事上，我们也要学习严以待己，宽以待人。本修法师开示，众生在为人处事上面要严以律己，宽以待人。我们首先呢，都知道我们有尊天，尊天其实有一尊叫做龙王。那龙王的时候，我们因为这是林母宫，刚好是在我们台南七股的地方，四面都是有环海的地方。那这个龙王呢，一般我们看到我们台湾的宗教里面会看到了米龙，但这里特别就是用炎龙。那炎龙最主要就是启发众生是什么，就是严己待人。那当然严己就是要宽人。那这里面跟大家提携我们那个九江流入大海如同一位，那是什么哪一位呢？我们说就是一种包容。那包容的过程当中有容乃大，那提携的给我们自己本身就是说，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一个修行者首先一定要记住，水能割石头，也能割任何的铁器，就是柔软清净无杂染。那这里面包含了海纳百川。那精华篇里面最主要就是说，在给我们提醒我们修行者，完全呢，如果我们无明就像火一样，那水呢就是清凉，这样用水来洗涤我们自己。但是我们台湾，当然我们台湾的盐里面就是以台盐为重哦。那在这提醒的过程当中，我们要看到盐，也就是说从水怎么变成盐，它必须要经过日夜精华，也叫净化，也叫提升。然后修行者修行到最后就变成金跟砖，就有点像盐一样。那这时候呢，会产生什么？会功高我慢，就像盐一样，水变成了精华以后，就一种傲慢。那学习的过程，从开始你金跟砖，最后就是要做分享。那分享必须要有无我的思想，我是大地的盐，因为众生难调难服。所以你必须要用无我的精神去消融自己，消融自己时候，以后之后产生出来，才能真正的分享给众生。那我们就会做到皆大欢喜。那最主要内涵是从这边开始的。众生要用无我的精神约束自己，并把生活分享给大众，让所有众生都像海水广纳百川。十方新闻黄慧茹、邓正璞，台南采访报道。